出席今天晚宴的领导和贵宾。出席今晚晚宴的有全国人大常委会常委、中国人以生物圈国家委员会主席、中科院院士、北京大学原校长许仲先生及夫人。中国人以生物圈国家委员会秘书长王丁先生。国家林业局野生动植物和自然保护区管理司自然保护区管理处副处长武黎蕊先生。国家环保部自然保护司保护区处长、台湾野 FUN 生态实业有限公司总经理、生态旅游专家赖国志先生及夫人。厦门大学人文学院副院长